歌舞喜剧片《鳄鱼歌王》以420万美金位居第五名，《月光光心慌慌》万圣节以800万美金位居第四名，小成本的恐怖片《微笑》以840万美金位居第三名。由乔治·克隆尼和茱莉亚·罗伯兹主演的浪漫喜剧片《幸福入场券》以1630万美金位居第二名。I kneel before no one。最后，恭喜 DC 超级英雄电影《黑亚当》不仅以6700万美金夺下票房冠军，并成为巨石强森所主演首周末票房最高的电影。东森新闻团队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